大家好，今天接着和大家聊空调。昨天呢，一个网友私信我说，他家的空调制冷不正常，开机以后只几分钟，屋内就不凉了。他呢出去看了一下外机，发现外风机始终不转。这个网友的动手能力还是很强的。他说看过我的视频，他呢试着更换了一下这个外风机的电容，结果呢电机还是不转。他在私信上问我是不是这个外风机电机坏了。我让他首先测一下外风机接线柱这儿，看看外风机的供电是不是已经过来了。他测量了一下，告诉我2号和3号接线柱有220伏的电压，2号和4号、2号和1号都没有电压。2号接线端子是零线，3号呢是压缩机，4号呢是外风机，1号接线端子是四通法，在制冷状态下它是不应该有电的。通过测量就可以发现，这个外风机的供电根本就没有过来。这个问题呢，应该是出在内机或者是内外机的连接线上。由于内机的拆卸也比较麻烦，我让他呢把4号端子的接线拆下来，然后呢包上绝缘胶布，再用导线把3号和4号端子接在一起。也就是说，在压缩机启动运行的时候，我们的风机也开始运转来为冷凝器散热。在制冷状态下，这样应急维修也是可以的，但是最好还是维修一下内机的线路板或者是导线。